来，吴先生看一下哈，擦拭力药，好，等它自检，自检了，那没有开，忘记开这个修正的给你看，刚来的都是在中间。好，那先关掉。我都先转逆时针。好。等它校正了。好，校正了哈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这3颗伺服器，旋转这一颗，来左右这一颗，前后这一颗，然后你注意看哦，它都是平哈，只要我擎起来，它就一定不会回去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没有回去，这样才会回去，它不回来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才回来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护翼，让它不回来，要机子平，它才会平，看到？好，方向，OK，都测试了，谢谢你，吴先生。